桥房两只竿，渔获堆成山。大家好，我是果子。现在秋冬季节正值桥房的黄金季节，我们在桥房的过程中，难免会遇到刮风的天气。那么在风大的时候，我们应该如何垂钓呢？干货比较枯燥，建议大家点赞收藏之后下来慢慢观看。相比于台钓或者是船头钓，咱们桥房在面对这种水流比较急的环境时，表现是非常突出的。哪怕是说水流特别急，咱们也可以钓。不过有一个唯一的缺点啊，就是桥房特别畏惧刮风。当风比较大的时候，我们这个竿梢会因为风来回的摆动啊，左右摆过去摇过来的，这样对我们进行一个抓口是有很大的影响的。那么我们在面对风大的时候啊，其实还是有办法解决的。首先，我们可以增加这个铅坠的重量啊。假如我们现在用的是半钛竿梢，铅坠已经用到15克了，它还是在摇摆。这个时候，果子就建议大家更换一支竿梢啊，从刚才使用的半钛换成一个全钛。相比于半钛来说，全钛本来就更硬一些，它的抗风能力会更强一点。这个时候，它的承受的吃铅量也更大啊。我们可以从15克加到25克，甚至说30克都是可以的。不要因为说铅大了就担心看不到吃口，因为我们钓的是悬铅，铅坠是在空中漂浮的，有鱼吃，这个竿梢也会出现一个下点的动作。我们是通过这个竿梢下点的动作来判断什么时候提竿吃鱼的。那么除了更换竿梢以外，我们还可以挑选钓位。当风大的时候那种特别高的桥上面肯定是风非常的大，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小桥，选择一个比较矮的桥地势比较低洼的地方。这样的话，周围的环境会帮我们阻挡一定的风。再有一个就是像我们江苏这边很多河道里面都有那个抽水房。抽水房的话，它本身就是一个建筑物，周围一般会有一个护栏，我们的那个桥房支架可以直接架在上面，后面的墙体也会对风有很大的阻挡作用。我们的竿梢的话，受风的影响就会减少。这也是果子平时为什么在大风的时候老喜欢在抽水房上面钓的原因所在。再者就是抽水房的下面有很多那个柱头，相当于一个天然的障碍区，也是比较藏鱼的所以把钓位选在这样的地方，基本上收获不会太差以上就是关于风大的时候怎么钓的一些方法和建议如果大家有什么补充的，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给我留言。